你得坚持我说的5斤9万大米。真正的生意无需多言语，多言语的生意那只是一厢情愿。之前我教你们怎么做引流啊，你们试了没有？我反正是百试不爽，永远的福利在后面啊。今天给你们看火箱，这个火箱1米乘2米的800米，后面这个1米乘2米的750米，它们的区别只有一个啊，小暖，一个带智能，一个不带智能，一个是需要你用手按啊。这个相差50米，这个1米2乘2米的900米，一个850米一样的啊，还有1米乘1米8的，这个750米，还有700米的都有。它们的区别就是一个智能版，不是智能版啊，就是一个语音智能版，50米的差别。还这边看一下，这个麻将啊，非常锻炼脑力的啊，我这个脑不行用不了，你们需要的啊，这个麻将纸免费给你们换。你们家里还差那么1颗2颗纸的啊，这个是大纸的，5的纸可以免费给你们换纸。还有这边你们要的大展示柜来了啊，这个2米长，这个高有1米8高啊，是1米8高吧？我估计的啊，非常耐使。这是个冷藏柜，有5层。来这边还有一个点菜柜，下面打洞，上面冷藏，非常耐使啊！这个都没用多久，用了几个月啊。还有这边操作台，一样的冷藏柜。来，这次走快一点，快速一点啊！还有一个制冰机，这个制冰机小的啊，还有这个要的小冰箱，100多升，还有一个沙拉柜，上面是冷藏的，还有你们要的活面机啊，有2台，什么功能都有啊。你们喜欢过来看一下，一个牌子的啊，东城的，还有你们要的这个做铁板烧的，这个可以做那个现在很流行的那个火焰牛肉，这个可以试一下啊。还有这边大长台，这个200米的电脑点菜系统，这是个双屏的电脑啊。还有这边这个还有个操作台，还有这边还有音响，这个5台音响啊，580米啊，这是我的粉丝在这边寄卖的，放在这里。沙发都卖完了啊，过2天来，沙发一定会来的啊。还有这边给你们看福利，一个站一个碗，送不出去怎么办？1块钱呢，要不要？还有这边继续送福利啊！这个灯泡非常耐使，全新的，你看，不用连接电，一样的可以啊，它是能带电池的，还可以带这个挂钩的。这个5个赞拿一个，送完为止啊！5个赞一个啊！有喜欢的快点赞，为你的留言点赞，不是给我点赞，当然也要给我点赞，为你的留言点5个赞，叫上你的爸爸妈妈、亲朋好友一起为你点赞啊！最后，完美多岗，电费维保5万少，服务收费真需要。